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花开，追逐的年轻，用心凝望，不害怕。哥们，这是歌吗？我也问了一样的问题。这首歌叫《纪晓白》。这是啥呀？这能拍过无人马托耶？我就拍过。我是真没听过白人那叫啥，怪打起来个字儿。让白哥给搞一唱的。我忘了，我再来一遍，来。你再给我说一遍，也是师范学校音乐系的。当初是你要分开，分开就分开，现在你又要用真心把我买回来。年轻色等年余，而我在等你。别说飞到老去，心开了结局。知道这歌吗？